是你，慕容一少，您说的高人就是他呀！您都没有办法，他这么年轻，会治什么病？这医术与年龄无关，如果他都治不好你妹妹，那这世界上绝无有二。那。 是六阴绝脉，六阴绝脉，这世界上真的有六阴绝脉这种体质啊？老爷子，这是什么病啊？我说啊，这六阴绝脉啊，也不算是一种病，它是古书里记载的一种至阴的体质，是从出生时的年月日啊，那时就开始注定了的。从四柱八字命理来看啊，这种体质的人，体内的寒毒充斥。 很难活30岁，怎么可能？你能看出病因，你就一定能治，对不对？我也只能试试看。你们都出去吧。不可！本师，您是要强行帮他医治他。对，今日就算大不敬，我也不能让你冒此危险。今日是月圆之夜。 正是此毒至阴之时，我若不出手，他活不过今夜。那以后呢？那每个月能之夜，你都要这样强行的医治寒毒吗？传说中，此毒无解，到头来还是不是一样压不住吗？慕容老爷子，你就让他救救我妹妹吧，只要能救我妹妹，你们要多少钱都可以，我们包家，其他大产业无所谓。这不是钱的问题。 这九阴诀脉啊，根本无药可解啊！嚯，有一种方法可以解此毒，就是找到传说中的九阳石。九阳石？那是传说罢了。不管是生意店的人还是您，都没有见过呀。既然六阴诀脉不是传说，那九阳石也一定存在。老朽愚钝，不能替你解忧，还让你涉险。要是能救我妹妹，我包小天以后。 为你马首是瞻，你就是我包家的大恩人。医者怎么能见死不救？你们都出去吧。好强的海力！ 没想到此毒如此猛烈，老爷子，这都2个多小时了，怎么还没动静啊？哎，不行，我得进去看看。哎呀，哎，西云，林笑，林先生，他体内的寒毒已经暂时压制住了，短期内无忧，只是想要彻底根治，还需要找到九阳石。 这就要看你跟九阳石的缘分了。林笑，你身体怎么这么凉啊？没事，我只是好虚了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诗月，我回去。林先生，我送你离开吧。林先生，从此以后，我包小天的命就是您的，刀山火海，您一句话，我包小天绝无二话。医者仁心。 您离席。走。慕容海棠拜见护国神医。知道了。能在医术上超越我爷爷的，我实在想不到第二个人。不过，护国神，你比我想象当中要年轻一点，只是少了一根灵力。灵力？我一个医者。 为何能跟这两个字？这都能躲过去，小看你！啊，属狗的，这也能找过来？这家伙什么路子？不是说是个赘婿吗？
喂，不好对付，你加钱。林先生，刚才我听到枪声。海棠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没事，我已经处理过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林先生给西云治病，伤了元气，紧接着杀手就赶过来了。你可千万别跟我说这只是巧合啊！你说，你到底为什么来我慕容府啊？到底为什么来我慕容府啊？是神医殿的人告诉我，慕容老医生一定有办法治我妹妹的病，就算什么？就算您治不了，您府上也一定有高人能够救她。大哥，真的不是我，我不知道。行了吧，我知道与你无关。难道他们已经知道你的消息，开始行动了？算准了我会救人，派出的也不是亲信，就算事发也怀疑不到他们，是他的一个。大哥，到底是谁要害你？我包下，跟他不死不休。这件事不是你们插手的。国风，既然他出手了，就不会只有一次。你去准备一下，是时候让他吃点苦。就是他要暗算林先生。这小子是张氏集团的少爷，总是为难林先生一家。妈的，这厨咋不招人呢？自己送上门来了。走。你就叫柴狗啊？叫狗哥。狗哥。林校到现在还相安无事，你收了钱就他这么办事？其他生意我们不做了。怎么，知道那小子和穆家的关系，怕了？对呀、啊，钱啊，我给你加一点啊，不就一个条件，我要让林笑做不了男人。钱还真是个好东西。你柴狗不号称只要钱到位，吃屎的感觉？这回大把的钞票，你小子穷了。那你是不了解呀，狗从来只有一个主人。兄弟们，有人想害林先生，咋能忍吗？不能。你要干什么？他想让林先生做不了男人，咱也让他做不了男人呗。出战报。把卡拿上啊！这不是退给他的钱吗？做生意的钱咱退了，这钱咱抢的。好，兄弟们走啊！林霄，我他妈和你没完！唐小姐，您先休息一会儿。爷爷说老友到访，或许啊会耽误一些林先生一点时间。谢谢你，慕容小姐。您先忙吧。罗非这个惨罪，竟然干出这种事！护国神医，我这就带人去神医殿夺回您的位置。不急，他自然会送上门来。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等。中医交流会是神医殿一年之中最重要的事情，他想坐稳神医殿殿主的位置，绝不会缺席。您重返神医殿，收回本该属于自己的一切，不是更好吗？我不在神医殿动手，一是为了将洛飞的所作所为公告于天下，这样中医交流会将是我们绝佳的机会；二来，如果我收回神医殿，必将血泪冲出。神医殿是我一手创建的，现在跟随洛飞的大部分都是迫不得已，我不想他们成为洛飞的牺牲品。护国神医，您真是宅心仁厚，恩师用心良苦，能成为您的弟子，何其有幸！林霄怎么可能会跟洛飞在一起？是呀，你了解了吧？你真的没骗我，什么？怎么了？你在想什么？你跟慕容国风真的不认识吗？
对啊，我们不认识啊。你从哪找到的这张照片？让你要瞒到我什么时候？哎，还真是什么都瞒不住你。前两天为了化妆品工厂的事儿，确实求过慕容老爷子。当时慕容府上来了位疑难杂症，慕容老爷子和好几位神医都束手无策，但是就恰巧被我治好了。慕容老爷子还夸我有天赋，当场就拉着我拍照。真的？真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好，行，那下午咱们去工厂吧，毕竟那是咱俩的心血。嗯。强哥，就这儿。装修倒是不错，我砸。张恒，你想干什么？看不出来吗？我得不到的，谁都他妈别想要。为什么你要三番两次的？为什么？你问我为什么？去问问林笑啊。林笑他从来不可能主动招惹别人，他怎么可能会对你下手？闭嘴！臭婊子，住手！长恒，你的命还挺长啊！谁给你的胆子？林笑，好你个王八蛋，你还敢过来啊？不回应，省得我和强哥到处找你。强哥，他就是林笑。就他妈你叫林笑呀？小兄弟，做人要有原则，你怎么能让人断子绝孙呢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这事啊，今天既然找到我大强来出面解决，那就按照我的原则来。一会儿啊，我先把你的三条腿打断，你再赔偿张公子一千万，这事儿就算了了。怎么？有意见？张恒，谁给你的狗胆？林先生，您没事吧？没事。那我好小姐，你怎么也上赶着给这个林笑出头啊？林事儿，你共侍一夫。胡说八道什么？慕容海棠，我劝你给慕容家留点脸，这倒贴有妇之夫。这传出去，属实是不好听。强哥，你个臭婊子！强哥，对方可是慕容家的人。慕容小姐是吧？我大强今天既然决定替张恒出这个头，就是天王老子来了也不好使，道上的规矩。慕容小姐，我劝你还是不要趟这趟浑水，省得到时候强哥收拾林笑和这个小贱人的时候误伤了你。你他妈敢当着我的面打我的给你啊！等等，你他妈敢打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大哥可是马上要成为荆州地下皇帝的人。地下皇帝，你等着，我他妈这就给我大哥打电话。对，强哥，这个瘪三不给您面子，赶快找人弄死他俩。喂，大哥，有人敢在您的地盘上闹事，还侮辱您是废物。对，我这就把位置发给您。林笑，没事，我倒要会会这个所谓的地下皇帝。他妈的，大哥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？谁他娘的给你的狗胆，敢在这闹事儿？听说你想做荆州的地下皇帝啊？大哥啊，不，林先生，这都是我家胡乱说的，您听我狡辩，您听我解释。大哥，你怎么叫他大哥呀？林先生说我大哥有问题吗？没问题。林先生，你手下这帮狗崽子我没教育好，这就处理。都是因为他说林笑不，林先生找人把他断子绝孙，我才决定替他出头的。我是看不惯有人这么下作。他就是让老子打的，你说老子下作？狗哥我错了，给我打！哎。林笑，我错了，你放我吧。我啊，给过你很多次机会，只是呢，你自己不好好珍惜。走吧，喝下去。我错了。是我没有守好这里。哎，狗哥，还是不要客气。你都是要做荆州地下皇帝的人，我林笑可不敢守。哎，林先生，我错了，您再给我次机会吧。柴狗。如果你真的想做荆州的地下皇帝，随时可以离开，我不强留。但是我老婆的安全问题，我不会交给一个不可靠的人。
我以后就在这守门，哪都不去，绝对不会让顾厂和陶小姐再遭受任何意外的。好，今天的事儿我不想再听到第二次。我柴口以后就是工厂的保安，我绝对不会再让那些不三不四的人打扰了工厂的清静。你很聪明，不是所有人都能为林先生做事，希望你好好珍惜。是是是是。走吧。你们到底在说什么？柴口到底是谁？孟小姐，有什么事儿吗？爷爷说他很看好唐小姐的产业，希望能够与唐小姐亲密合作。合作的决定权不在你，这些要看师爷的意思。如果说慕容伯父只是为了给师爷撑门面，我看就不必。慕容小姐，别听我乱说，能让慕容老先生相中我的工厂，是我的荣幸。来，咱们坐下谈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以后老是欠着钱。哎呀，等一下，还有客户过来。哎呀，这刚送走了慕容家，怎么又有人要来啊？当女强人的老公真累。这不是马上要谈一个原材料的问题吗？过来啦。谢月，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们工厂的原材料供应商梁康梁少，这位是我老公林笑。你好，林笑。旭月，听说下午有人闹事儿，你没事吧？你想干什么？我是怕你把毒传给我老公。放屁，老子健康得很，哪有什么毒？赶紧回家吧，你家里的老人需要你照顾。你不好了，少爷。什么少爷不好了？再胡说八道，老子撕烂你的嘴。是老爷，老人突然病发晕倒了。什么？